看本周的男女有事吗？喂，有那个烟飘过去，哎，不是闹鬼，是蚊香。嗨，我是马克，我是玛丽。好，本周又有人来发问了。本周又有人来发问了。嗯，本周的问题是什么呢？是一个男生来发问的。他说，友情跟工具人这两件事情到底要怎么定义呢？这个男性呢，他有2位从国中到现在的女性朋友，交情已经10几年喽。然后以前对其中一位有爱慕之情，他也认真的告白过了，然后失败了。然后有一度想说啊，那这个朋友圈圈我就离开好了。可是呢，我们就是像粽子一样串在一起，要脱离根本就没有办法。然后呢，对这个男生来说，友情跟爱情是一样重要的。他不会因为说哦，我今天谈了恋爱，我就完全不管我朋友了。没有，是一样的。他觉得友情是无辜的啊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子？就是有爱就有异性，就没人性这样子。所以呢，他还是待在这一捆肉粽当中。那只要认识这个人很久，朋友都知道他是一个朋友有难会尽力帮忙的类型。我有能力我就尽量去做。小心借钱要干嘛？写借据。好，提醒你。然后呢，这2个女性朋友们也知道他的个性。那之前有些事情，我会觉得说，是把我当工具人吗？因为朋友他身旁有人跟他说，你是被当工具人，你要注意哦。比如说实例1，朋友呢就是星期天的时候，男友会载她回家。那星期5的时候呢，她要坐火车去找她的男朋友。这个女性好友就说啦：“你能不能载我去火车站坐车啊？这样我就不用再跑去火车站那边塞车了。”然后另外一个朋友呢，比如说在家一早起来就头好痛哦，就打电话给这个男生说：“买头痛药去我家好不好？送给我。”然后呢，他真的就是买头痛药去给他喽。到他家发现，你家明明就是有其他的家人在啊。虽然跟他妈妈已经很熟了，他也被他妈妈念说：“你哪安呢不输贵哦，叫人被鬼来安呢没音但是也当笑话，就这样就带过去了。那就是类似像上面这2个实例，有的时候我有问我的女性好友，就说：“这件事情你家人啊，你其他朋友都可以帮忙，你们是不是因为知道我不会拒绝你，然后就来找我们呢？你到底是把我当工具人，还是你觉得友情朋友就是互相帮忙？”那虽然有时候需要他们帮忙的时候也会询问，就是女生也会互相帮忙啊，就是互相帮些小忙。但有些事情我就觉得说，我就想知道啦，是友情还是工具人？因为现在他举的这2个例子啊，这2个例子光听这2个例子就会直接判定工具人。是哦，你不觉得哦？10几年的友情，拜托你买个感冒药。因为我之前呢，就是看到了这个问题之后，然后那时候我在录音，我就陷入了沉思，然后刚好那时候在等客户回复，我就问了一下，就是问客户说，因为那个客户是一个就是网美小辣妹这样的感觉，就是如果有工具人的话，他应该就是用的淋漓尽致，他后面就是有一串的那一种，我就问说，男生就是到底要怎么分辨友情跟工具人？然后他给了我一个很简单的答案，就是你们平常会不会互相联络？还是有事的时候才帮忙？于是我就叮一点就通，就你是钟无艳还是夏迎春？所以你如果事情要做得好的话，平常就是没事就丢个贴图，当你需要对方帮忙的时候，才不让对方觉得他是工具人。不是这个意思，不是，就是工具人要养好养满，你要平常就要喂养那些小工具，撒一些饵这样子，然后你才能把它包装得像友情，但事实上你的内心把他们当成工具人。好，那我想就是女神已经这样开示了，我想已经很明显知道了吧。不是你刚刚的意思不是这样子吗？我的意思不是这样，我的意思是你在想自己是不是工具人的时候，因为一般不会浮现。如果真的友情，你不会浮现出就是我是工具人这件事情。就像你没事要我，就是你填我的电话，要我去就是百货公司帮你拿一些什么保养品试用包或什么之类的。我还新的还没领。就是我不会觉得我是工具人，我会觉得说好，就是他就是拜托我帮忙做一些事情，这样子。对啊，就这从来不会就是浮现到我的脑海中啊。你会有这种，还有你加上你举的例子，都会让我觉得就是工具人。但是你也说，就是如果你有忙要拜托他们帮的话，他们也会回帮，他们会帮。对，那你可能也要举例子说，就是你拜托什么忙，请他们帮。可是我觉得是不是只是单纯的你脑波太弱，就是只是别人讲什么你就别人跟你说，你是被当工具人，然后那个想法就植入你的脑袋。其实你根本没有这样觉得，你只是别人说，你好像工具人，你觉得有点糗。
你觉得很丢脸，你要摆脱这种身份嘛？但其实你如果心里面就不觉得，那不就好了？回到最原始的，就是平常的时候他们没事的时候，会不会就是约你吃饭啊，找你出去玩啊，然后或是有好笑的啊、好事情啊，会跟你分享啊，这样子。那平常会不会做这件事情？还是真的每次找你的时候就是有事的时候？你就像我一样嘛，每次一天到晚看到一些烂笑话就传给他看不就好了？所以原来我是工具人。不是啦，原来我是工具人。男女有事吗？你有任何的问题想要来寻求帮忙吗？来，欢迎在下面留言。干嘛？Wake up 振作一点好不好？好，那记得女生有事没事就对你的工具人丢些贴图哦。